累我怒容怒氣高聲亂罵，充公那服你管叫妻妾咁咩重價，我夫剛振起金弓話過嘅怒喝聲一陣啞，我收粉為你面飯紅下，呢種話冇錯，呢天打了。汾陽黃火秀熱開，文武百般皆到河，南山齊天壽70好年華，七子八世大團圓，兄弟姊妹盡成雙，對對拜堂前，偏我成孤寡，冷嘲熱諷以往來，我面紅耳赤難分辨，枉我幾番翹首望，為是未見禁功花，你不去拜壽為何情？禮法論上，你應跪下。你這等失禮，還說小事？我如果不該辭叫一次傲帝女花，不守格規，你禮貌有錯差，屈膝遵禮要華堂奉茗茶。你尊孤敬用到微笑話，堂上禮未許作罵，你分明囂張有心，應該責罵。你終是龍廟鳳蕊以為神問家，是連並帝共定家。媳婦下跪，求用故何算是得？笑話名分係你在下，你是我枕邊人，又焉能為君臣名義把上禮罷？啲無禮虧都惹人罵。尊卑不配堂前奉茗茶，你既是帝女尊榮有身價，咁為甚要分家？假如匹夫似何安家？你入得我們變成我家，氣到你亂說跟牙，說甚君臣？君臣哎呀呀！什麼君臣分貴賤？你出語太自誇。你父王緊守江山，試問是誰人創一下？你講啊！我父王嘅江山係幸福得嚟嘅。笑話，係我國家父子打生打死打翻嚟嘅，係幸福得嚟嘅，打翻嚟嘅，我幸福得嚟嘅咯，都話打翻嚟咯。哎呀，你好膽啊你！未敢了是帝王家，更未敢功勞自誇。往事如煙，我忘未也記否當
上回龍家，前呢世傻氣經話。你記否當日安祿山為暖楊貴妃而起兵人，攻破皇城？若不是我一門中用啊，你父皇又焉能重返京師呀，公主？笑什麼富貴花，什麼好升價？皇城滿布烽煙霞，龍樓鳳閣成大額，將後王謝賴誰家？我一門中擁堵山河，拜寇成王的已是別人天下。你咁公花都變作野山茶，怕是雲歸古道夜鬼回呀。你一力氣壯何須怕，莫將權勢欺壓夫家，有在罵。我偏要話，偏要話，哎呀話，我罵。你敢咩罵事，我敢罵他。你仲有包天膽，量也不敢打，愛7分酒意3分醉，心頭火湧眼昏花。我勞居同權先勾搭。你有力數先咬蛋啊！心中嘅恨，心中嘅恨，怒嘅火花，我心愛他卻怒他，又憐又憎啊！唉，半經半牙，詩情界都有力接辦法，鐵匠嘅服順胭脂馬，刁蠻得字怎齊家？莫恃住公主尊榮，欺駙馬，應風未去節，玉菜華，仲有刀鋒橫頸架，一樣醉打金枝斷玉牙。若然再咁犯家規，我打你心嚟打我。便是我國家嘅媳婦，以後再自此公主身份，藐視庸姑，本宮啊，當不止此啊！做什麼啊？耶吧！縱然